扣两秒剩三秒嘛，我在。地主有看到无？有看到无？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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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K 哦！爸，官方比较不建议啦，因为你没有回复力了。哦，首先第一关哦，就是不消光珠哦。哎呦喂，外星珠啊！好漂亮，这是谁？高老头，第一个答对，49倍，非常好。1000个当中有一个，我看有两个答对了，49倍。倍率这样算给你各位看哦。我刚会先用，主要有一个原因，也是因为我怕我倍率算错，我验证了一下哈、哦，3.5。乘 3.5 乘 1.5 倍光刻案、哦、再乘上两倍，再乘上两倍，嗯，拍起来好像算错了，3.5乘上 3.5 乘上 1.5 18.375 我是什么丢呀？我想一下哦，靠北，我在生长小啊，7749多1.5，对没？3.5乘3.5乘三乘三，靠我腰嘞，为什么会算错、啊？49除以3.5除以3.5，哦，对不起，再次。3.5乘3.5乘乘2乘2啦，好不好？3.5乘3.5乘2乘2，好，49倍。验算过，对对对，乘2乘2啦，好，大幅度，好，乘2乘2。好，继续哈。第一关就是除技哈，流星珠哦，各位。流星流光哦，1.5变两倍，好悲啊！好，再考大家第二个问题哦。这个问题大概是1500。不止哦，这个应该更高一点，大概2000个人当中只有一个会答对。请问一下，我开路西法下去会比较强这一对啦？我开路西法下去会比较强，还是不开比较强？这个有难度喽。不过这个很好猜，因为只有二分之一的几率，大家都可以猜哦。一是开路西法比较强，二是不开比较强，请回答。Elvis 说不开哈，不开不开不开。目前只有喵喵妖说开哈。等一下、哦，我刚讲一是开还是不开啊？好，现在答案好像一半一半哦，一半一半，我算给各位看。这个很妙哦，这很妙哦。这样看得到，这样看得到。光珠那一关，等一下再跟各位解一下哈。我用确定的攻击力给各位看，这样有没有遮到？
哎、欸，好像折到了，2325，第二只2100，第三只也是2100哦，请注意哦，因为它会继承。第四只1892，第五只1665，第六只2325。好，请注意看哦，我现在攻击力是这样，对不对？目前开的是这样，大家的答案有很多种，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这边的倍率是49倍，这个的话是2.5×2.5。乘2，嗯，算错了吗？不对，2.5×2.5×2×2×1.5，37.5。因为它是光的，不是光模组，37.5。为了验算是不是37.5哦。我先用2100，你这次算下去就知道了。确认一下啊、哦。对，第二关也可以洗技能。叶明，你说对了。哦，叶明，你说对了。我胜长37.5，我打下去应该会是78750。OK， 78750，注意看哦，是不是37.5？因为这个倍率它不是乘和乘的哦，它是刚刚我再算一次，2.5×2.5×1.5×2×2，哦，它是用属性相克跟那个，因为它不是光模组，37.5，所以我打就是78750，注意看它，看是不是78750。等一下，我们先把它要补血嘛，是也可以不用补啦，注意看哦，第二只哦跟第三只哦。81，靠北啊，来得及看吗？有人看到吗？有人看到那个数据是多少吗？我等下暂停一下哦。啊，不行，暂停嘞，糟糕，算这个没有用哦，能过最重要，算这个有差。13125是吗？个是81584，我看起来是81584哎、欸。我算一下哦，2.5×2.5×2×2，25倍是不是？看一下是25倍，不是啊。有人说81584，有人看清楚是多少攻击力吗？为了 double check 哦。520哦，从这边来试。51980哦，所以是25倍没有错，25倍。OK 哦，25倍，算这个有没有用？其实它是有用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取决于你开或不开，听得懂我意思吗？开跟不开是差很多哦，所以假如我正常，我一 combo 下去，全部哎，这个25%弄错了，哎，51580，这是防御的啊，580减520，51580减520，哎，51580减520，51060。看得不太清楚，我再一次哈。51980，
51980、哦、没有错、哦、25倍、哦、这三只123、欸、看到我滑鼠吗、欸、好像看不到、欸、中间那三只神、哦、它只有25倍、哦、那所以我正常我一 combo 下去打下去的攻击力是46万、哦、46万，那我们把它放下去技能按下去、哦、我按给各位看、啊、魔力归一了、哦、来好、哦，让大家看看到底是哪一个比较强。第一只攻击力变零，最后一只变零，这只也变零，这只变多少？10031，第二只10031，第三只946。哦，所以我下去的攻击力，缴同样的伤害，全部都不变哦，出来会是打多少呢？52500哦。525000，好，525000，那原本是什么？46万，所以开下去是比较强的，这样了解吗？其实关键在哪边？关键露娜会继承，好，把它乘二了，懂吗？懂了吗？这样了解啊、喔？这样 OK 啊、喔？那我们现在可以正常通关了、喔，这样了解啊、喔？开下去了，所以基本上算一下是有差啦。开不开的问题啊？那我刚忘记一件很重要的事，就是要除两次 CD 啊，所以我们再除一次，这是关键的一个技巧哦。这个技巧很关键哦。为什么？因为路西法我让他再跳起来一次，这样了解吗？哦，所以前面应该就要做了，只是我没有做，我现在补着做，我不晓得来不来得及啊。Oh yeah！让我们大大的把它破防一下吧。好像数学老师哦，对啊，我用数学教大家怎么通关，我一直都是这样啊。随机手消，康伯顿移动的时候它才会出现哦。一 combo， 两 combo， 三 combo。四 combo， 记得哦，开是比较强的哦，了解吗？当然也要看你有几个模组神族，但基本上大部分都是比较强的。你我放三个神的嘞，懂吗？差多少啊？差多少？46万跟52万的差别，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51、52，差6万。好像没有差很多，但是其实那个还是有差，因为那是一 combo 的倍率。攻后所计哦，不过他没机会攻我哦。这样了解吗？其实我会教大家这个是有用意的啦。看到这个伤害没有？舒服啊，就是舒服。可以先开一只啊，我认为是可以先开一只。至于你要做多少伤害是看你。然后下一关是入境隐藏持续的话，就是可以比较没关系啊哈。这边的光珠我故意切开，为什么？因为我想要留给下一关用。妈啦，他把我弄掉了。白金叫你用数学打什么？没错，美洲老马中一台遇到高防怪也比较有利。没错，优点都讲出来了。持续哦，这是会持续的，就是弄到下整片都暗暗的这样。有没有瞎子摸象？有没有一摸就知有没有？处理掉 B， 他没死。那个新珠还能转到，还真是不是那么容易的一件事啊。遗留光了，锁光下，锁光了你。叮，索尔，雷神，雷神索尔，
甲开了吼。我想一下，应该是当一波带走的款啊，看开是安尼啊。我想一下哦。刚才开小劲了呢，因为那个出 CD 呢，可这一波不带走不行呢，我已经开下去了。咯叮咯叮咯叮。有无？是除掉都有差哦，除掉有差、哦。魔力龟龟，这啥物共鸣袂记啊？神魔共鸣哦，袂记啊。我想一下哦，470万，应该是轻松打的一个氛围。就这样好不好？下一个缩短转注时间哦，龙哥给开的四 combo， 听说官方跟他三 combo 的通关哦。咱每张挑战更加困难，咱简单得了。哦，咱四 combo 三到五嘛，一杯三 combo， 咱四 combo 了，补一下，补一下，叮，这看起来就是一个叠珠的氛围啊，对不对？是不叠珠的氛围，扣两秒剩三秒嘛，我知，叠珠有看到无？有看到无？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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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K.O.、哦、因为我还没打过，但是我的判断是应该会蛮快，而且蛮顺利的过关，所以要加点数学，拉长一点那个啊靠，没有路，拉长一点节目的时间。